OK 了啊，老李。OK 了。咋弄先给啊？呀，那你看这都给开局了。老李，我在家拿了个1人，这个能包吗？能包能包。这个能包大了吧？包大了，开点小的比这个大米开点好的。这个加工费多少钱？这个加工费得10块，因为那这个玉米这个忒难打，这个比大米还难打嘞。吃活是吧？对。咱这老顾客给便宜的。老顾客给你按8块。乖，给我加工一下啊。好嘞 ，OK。之前帮过吧？帮过。别失手了啊！你放心吧。这个米可贵啊！再贵你放心得了，没有难到老李的，天上飞的地上跑，没有咱办不了的。啊，这多少？糖的。多长点？长这一点。这些都可以了。干干。给宁姐上。没事。你这个鸡子卖不？不卖。给多少钱不卖啊？给多少钱我也不卖。这个玉米得几个呀，老李？玉米得比大米气压高的，下小了它不开，这个很难打，这个比大米还难打嘞。一般的不给它打。OK 不 OK？OK。玉米出锅。看看是老师打的吧？这玉米仁。呀，打成球了这不？呀，你放心吧，绝无能人。老李果然有2把刷。OK。老李的技术杠杠的。哎呀，漂亮。多瓜啊，尝尝好吃吧？老李尝尝，老李。好吃吧？好吃。老李的技术，老李的来的。尝。它营养价值，它比这个大米。哎呦，哎呀，又酥又好吃又甜。OK 不 OK？OK 了啊，老李。OK 了。咋弄先给啊？呀，那你看这都给开局了。呀，你看这花子原油的，打漂亮了哈。打了叫9油吧？你看都。打了几回这个了？经常打是吧？经常打。我说没失手啊。来尝着光了。呀，甜米的，酥利的，一点渣没有。